话是这么说，可邹中长也说了，此次转运之战备物资乃是重中之重，我也很为难。这批船出发了吗？最后一批刚刚出发，您放心，只要船一回港，我立刻先调给您用。但是呢，你也得给我多美言2句，让总长啊再宽限2天，我这样就能腾出船去越南了，是吧？好，你船一到港就通知我。哎，我得先看看什么情况，再想想办法。老师，准备一下东南站去作战的。是。老师，是得到什么消息了吗？赵州安排4天往舟山运送战备物资，具体什么物资不清楚，但是很着急。你是觉得跟近期新竹空军基地的秘密会议有关？不排除啊。舟山一向是华东地区的海上屏障，如果2者有关系，倒是可以确定不是西南地区的空军行动。后天我去看从舟山回来的船，你跟我一块儿去，看看能不能有什么发现。好。传世文章，必情见长。陈情表虽然是李密写给晋武帝的奏折，但字字句句呢都是在写情，所以同学们写文章的时候啊，一定不能眼里只有物。郭老师，郭老师好。吴老师，哎，张老师，说得好呀，的确是字字句句都是情。哪里，过奖。茕茕孑立，形影相吊。庄老师，你在台湾不孤单吧？臣生当元首，死当结草。臣不胜犬马不惧之情，今拜表以闻。李密这首陈情表写得好啊，以情动人。是啊，以情动人，真好。4个月之前，我还在这里教国文。那种平静的生活，真的还颇有些怀念呢。组长，我刚到局里报道的时候，所有人都在说，谷组长大破光明案，端了凤蝶在基隆的老窝，从总裁到局长都在夸你。我以前干这一行，就是怕被人欺负，要混口饭吃，没想到还能跟您一样干成一番大事业，所以我当时就到人事处，申请非调到你手下不可，结果还真被你给挑来了。光明报案，总裁给了局长整整30万台币的奖金。30万？叶处长每个月才600块钱薪水。消息蛮灵通的嘛。我是听别人说的。你觉得600块少吗？那你这600块对我来说可太多了。600块不多，当然也绝不能算是
少。但你有远大的抱负和理想是没错的，因为只要破了大案，自然就会达到大笔的奖金。要不然，难道学叶处长那样吗？钱不够花，又破不了案，只能去干那种拦路绑票的勾当。是，组长，只会耍小聪明，就干不了大事业。以后您让我往东，我绝不往西半步。来，快点！看我，小心点啊！走。放到那边去啊！看我，这老过一块儿啊！马厅长倒是一点也不浪费军舰的运力嘛。反正返航也都不是满载，东为浪费了可惜，装点土特产，赚点运费。4天会打算吗？哎呀，这是没有办法，次长，现在到处都要用钱。我看那艘自由轮不错嘛。次长，那艘啊，马上要再装战备物资运往舟山，您看，咱们去看看别的。战备物资你用别的船运，这个留给我。走上去看看。要干大事业，也得从小处着手。那我觉得呢，以你的质素，还蛮适合在台湾本地做渗透工作的。渗透啊！对啊，以目前掌握的情报来看，基隆那个三荣行的老板林义良，他极有可能就是张浩的同党。所以我计划安排你，以庄阿成老师的身份渗透进去，帮我摸一下那个林义良的底。可是组长，我没有干过渗透工作哎，我害怕再破坏了您这盘大棋。行了，怕个屁呀！坐。你翁连旺是第一次执行渗透任务，但那个庄阿成老师也是第一次逃出升天，都是惊慌失措，有什么分别呢？对不对？而且我会亲自指导你。今天带你来，就是先让你熟悉一下基隆中学的环境啊。这是提前为你准备好的资料，抓紧时间把它背下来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就不再是翁连旺了，你就是庄阿成老师。如果还有什么不明白的，你可以自己去监狱见那个庄阿成，跟他聊聊。去越南撤兵，吨位小了，派的船就多，协调起来麻烦，所以我希望还是尽量派自由轮去，毕竟是外事活动，你船太寒酸了，在法国人面前也不太体面呀。对，总裁最看重国际影响。司长，您再看看。我下船舱去看看。啊哦，来，进。庄老师，组长，你说什么？你脑袋坏掉了？我在背讲义了。郭老师，有什么你就说啊。好啊，不打搅你背讲义了。这油桶拿来装水了啊！那可不，正儿八经美国货。你看，这不写着呢吗？美国空军专用油桶，比原来咱们那铁桶轻多了。舟山刚卸货，我就顺了一个空桶来装水。
挺方便。看来周芷柔是往舟山运了航空煤油。从航次来看，数目还不小。可以确定，舟山方面就是在配合空军方面的行动。那有没有可能是一次海陆空联合作战计划？从11月份起，他们就一直在增防舟山群岛，而且蒋介石也明确提出了攻防战略，让空军要加强海上和沿海的袭击。再加上最近周芷柔频繁地去新竹开会，而且保密程度如此之严密，我认为更有可能是空军的一次单方面的行动。舟山，如果是舟山的话，应该是在东南方向。东南诸岛现在仅剩下一个机场，就是舟山定海机场。老师，您觉得最有可能炸哪里？卑职以为，如果要实现总裁的目标，轰炸的重点除了军事目标之外，还应该着重打击上海的工业设施，尤其是电厂、船厂、自来水厂、码头等，这样既可以消灭共军的战争潜力，以确保舟山安全，还可以摧毁上海市民乃至是全国民众对共军的信心。只是战略轰炸精度有限，会波及无辜。上海在党国的手里，那才是上海；在共党的手里，那就是共区。这件事就交给你去办，注意保密。现在也不能保证我军中就没有共党的间谍呀。总裁放心，卑职计划从2厅抽调精干，专门负责保密工作。我可以向您保证，除了空军之外，没有任何人知道计划全貌。就算是负责运输的马厅长，也不知道运往舟山的煤油到底是做什么的。上海，炸宁波最方便，但那是蒋介石的老家。炸杭州也可以，但是从影响力和破坏力来说，宁波和杭州跟上海没法比。再加上近几个月的海上封锁和经济禁运，我判断，空军的计划是要以舟山为跳板和前进基地，提前囤积航材物资，伺机轰炸上海。上海和舟山近在咫尺，空军可以就近整备，大大提高出动架次。如果蒋介石这个阴谋得逞，那对上海和新中国的破坏是不堪设想的。国民政府刚用金圆券骗光老百姓的钱，跑出去，回头就要炸死他们，难怪他们要丢了江山呢。上海只是其一，如果他们趁机将舟山群岛要塞化，意图岛上的机场和军港，不仅可以直接威胁华东，而且长江沿岸的所有城市的发展都会受到极大的影响。
目前当务之急是要确定地日区间，把情报送出去，好让上海方面提前做出防御准备。老师，你有什么好办法？大规模轰炸需要天气条件，上海和舟山的天气差不多，我需要了解舟山海域的天气情况。就现在的保密程度而言，想要从气象总站调阅天气报告，恐怕不容易啊。当然会不容易，那也要先试试。给陈太太办的立台证办好了吗？办好了，明天一早我就联系他。你让他带话给小万，让他们尽快派一个有经验的新交通员过来。好的。喂，鸿祥绸缎庄，请问是陈太太吗？啊，我是。您订的新料子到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谢谢。段厅长对那天电力招待所接头的事情起了疑心，明天有架到舟山的飞机，东海同志安排好了位置，保险起见，您尽快离开。我已经考虑清楚了，建设上海的同志很多，但是有合法的特别通行证的人只有我一个。这个任务对我来说责无旁贷。祝你早日得胜归来。男儿一世当横行，巾帼起舞翻海境。您找哪位？啊，你好，我想问一下殷雪芬在吗？殷雪芬？我是她的老同学。啊，您是说吕太太是吧？人家先生高升了，已经不住这儿了。哦。他们上个月刚搬走。哦，那您知道他搬哪里去了吗？这我还真不知道。哦，那不好意思打扰了啊。妈，您跟谁打电话呢？我在宁波的时候，一个老同学，听说他也在台北，我想联系联系他。我们以前关系不错的。找到了吗？是搬家了啊。您别看台北地方不大，其实找个人还是挺不容易的。嗯。哎，妈，您饿了吧？您猜猜我给你做了什么？做什么呀？酸菜白肉啊，酸菜白肉好啊，是我们东北的特色菜啊，我特别爱吃，真是乡音难改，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啊。我刚来台北那会儿，恨不得顿顿酸菜白肉。台北又没什么正宗的东北菜馆，而且又贵，我只能自己寄酸菜吃了。阿菊，台北有好的宁波馆子吗？哎，侬好，伊头看。你们店我找了好久了。我的老三样，鱼子酱一锅白，我选。金太太，要么再送拨侬一只醋饭糕好吗？哎呦，搿啥好意思？啊，应该的，侬通照顾阿拉几日生意了嘛。
小姚，当然了，大厨啦，同时从金海过来啊，别人高飞个保证啊，味道肯定是一直顶好。搿侬先等着，我去准备下班。小姚。李太太，侬好，于经理。李雪芬，朱怡，朱茵呀！哎呀，你怎么会在这儿呢？我来看我女儿。你也来台北了？对呀。哎呀，你一点都没有变啊！我一下子就认出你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在这里等了你3天了。你在这里等了我3天？对呀，我到台湾来之前啊，他们说你在台湾，我想我一定要见你呀，然后给你家里打电话说搬家了，然后我在想你那么爱吃的一个人，这个宁波馆子在这儿是最好的了，我肯定能等到你呀。结果你看，让我等到了。那要是我今天不来呢？那我肯定继续在等你呀，我肯定要死等了，总是要见到你为止吧。好，那今天等到我了，我来请客。走。哎呀，你请什么客啊？我都点了，你再加几个菜吧。哎呦，那好吧，于经理，多菜点嘞。好。哎呀，来台湾这几个月，我一直还都不能适应。哎，总想着郑海亲朋好友，有的时候这心里面就觉得空落落的。好在这家餐馆呢，菜的味道还很地道，完全是靠着这个熟悉的口味啊，让我才能在这儿待下去。小亚哦，小夏。但是我看着你过得还挺热闹的，哎，我在报纸上看到你了，和一群太太在做一个什么义卖，支持舟山的居民是吧？你说的那次啊，是周太太组织的啊，她就是想过一个热闹的节日，其实义卖啊，就是个借口。但是雪芬哦，这么多太太里面啊，你拍出来是最好看。哎呦，哪里呀？其实那些太太们还真的有来头的。什么来头啊？他们是东南军政长官公署的几个将军的太太，还有国防部次长、厅长的夫人们。哦，你们常聚啊？一周能有个2、3回吧，有的时候打打牌，有的时候唱唱戏。听上去很热闹，很开心的样子啊。热闹还是挺热闹的。哎，朱玉英，我觉得你变了啊。以前呢，你好像不怎么打听别人的事儿的。哎呀，不瞒你说，到了台湾，人生地不熟，有的时候也觉得有点无聊嘛，所以听听你们这些热闹的事情，觉得很开心。其实我听说你后来呀，嫁到了沈阳，也听说你的先生是一个工程师，已经是先夫了。他姓陈，对我非常好。哎呀，对不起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已经过去了。我现在改名字了，我叫朱晨之，是沙孟海先生帮我取的。朱晨之很好听啊。明天窦太太就张罗了，你跟我一起吧。哎呀，那不行，我一个平头百姓，怎么好跟着你混呢？那有什么呢？你是我的朋友，有什么问题？没问题的。跟着你们热闹热闹，倒是还挺好。这么多太太，那有什么讲究吗？哎呦，好像是吴太太来了，是不是？哎，雪儿，过来过来，帮我抓个牌哈。好，赶紧的。我这把牌可好了，你帮我看着点哈。哎呀，对不住啊！吕太太啊，你们怎么才来啊？不是说好了下午就过来喝下午茶的吗？我整个下午时间都在招呼老朋友呢。哎呀，应该给你打个电话才是啊。就是的嘛。介绍一下，陈太太，我在宁波最好的朋友啊。窦太太，就是我跟你说的，台北太太圈的大红人。雪芬老师提到窦太太的名字，今天总算见到本人了。
陈太太是不是啊？啊，幸会幸会，里面请吧。啊，谢谢。陈太太呢，刚从香港过来，我也是这2天才跟她联系上的。这不老朋友见面嘛，就说个没完。今天我带她来啊，就是想让她认识一些新朋友。啊，刘妈，备茶。啊，窦太太有一个小礼物要送给你，这是我在香港买的，美国的牌子，这牌子还不错的，一点小小的心意。我知道这个。哎呀，这是今年美国最流行的款式和颜色了。对对对，就是这个颜色，我正托人从美国带呢。哎呀，阿璇，你看我托美国的就是这个颜色的。哎呀，这个牌子在美国可有名了。哎呀，不行不行，这个太贵重了，我怎么能要了？来来来，哎呀，你就收下吧。人家在香港呢可是做大生意的，家里边的美国货多着呢。哎呀，哪里哪里呀，喜欢就好了嘛，一点小小的心意啊。吴太，你可算来了，我还以为你不来了呢。怎么会呢？路上耽误了点时间。走走走，里头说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那个段太太啊，她今天本来想过来的，她上次太过分了，所以啊，我就把她给回绝了。我估摸你也不想见她，我觉得呀，她以后再也不会来斗公馆了。好好打牌唱曲儿多好啊！说那些八卦没意思。就是啊，哎，这事儿跟我可没关系啊，要不我真的是窦娥冤了。哎，你穿太少了，哎，我刚出门的时候还没这么凉呢。今天来了不少人吧？今天来了不少行家，一会儿啊，我们可以好好的切磋一下。走。哎呦，太太怎么才来呀？那是吴司长的夫人王碧葵，是这儿的座上宾。哦，看上去很随和的样子。来吗？来打吗？来先玩，你们先玩，我们先玩，不打扰你。好嘞，你们聊啊，来。今天来了位新朋友，陈太太是吕太太的朋友，对，刚从香港过来的。是的，陈太太今天呢是第一次来。吴太太好，你好，陈太太。幸会，幸会。秘密进行的轰炸计划提醒了吴石，蒋介石可能怀疑他了。他仔细回顾自己之前的行动，试图判断是自己多虑，还是百密一疏。接下来的每一步行动，他都需要极为谨慎。趁此秋地无声，正好寻吕太太，你这唱功见长啊，听得我是如痴如醉的。过奖了，过奖了。哎，那我唱完了这个《寻梦》，谁来唱《游园》呢？吴太太，侬是不是要唱2首的呀？就唱个《游园》怎么样？哎呀，是啊，唱一首吧。没有，刚才喝了2口酒，嗓子有点不争气。你们继续吧，我就别扫兴了。唱一段吧，你声音那么好听的啦。是啊，你唱的那么好，唱一首吧，唱吧，唱吧。要不我来献丑2句？好啊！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好，太好了。我借扇子一用。好，奏乐。不到园林，怎知群色日徐。好啊！
回来了，先生。先生，您吃晚饭了吗？吃过了。太太不在家，她去斗公馆打牌去了。少爷和小姐也都睡下了。哦。最好。他春归在中的心。你们两个可谓是天作之合。哎呀，很开心啊，谢谢。哎呀，你们很开心啊。来，吃水果。吴太太，你嗓子真好啊！哎呀，高也高得上去，低也低得下来，听上去真是行云流水，婉转婀娜呀。哪里，陈太太谬赞了。真的，我一听你开嗓，我就觉得，哎呀，这实在是太好听了。为什么一开始不唱呢？哎呀，人太多了，不太好意思开嗓。哦，吴太太看来性格很内向。窦太太很活泼啊，也很好客，也很爱热闹，是不是？我看陈太太第一次来这儿，也挺好的，一点都不发怵。我这方面还好，我在香港做生意，人来人往见多了。那陈太太是哪里人啊？我是宁波镇海人。哦，你到台湾是来做生意的？哦，不是，是来看我女儿，她生孩子了，生了个小宝宝。你这么年轻，都做外婆啦？哎呀，哪里年轻啊！你太客气了。真的很年轻。我在香港做生意之前呢，是在上海。我开过钱庄，开过书店。哎呀，什么乱七八糟的事情，我都做过一些。好厉害呀，能做这么多事情。上海我也去过，我女儿就在上海念书，那儿特别好，我觉得。我女儿也在上海念书，我女儿是学医的。真的？我女儿也是学医科的。真的啊？这么巧啊？哎呀，吴太太，你怎么称呼啊？我是说你的本名。哦，碧葵，王碧葵。哦，王碧葵。我姓朱，我叫朱晨之。哎呀，好久都没有人问过我本名叫什么了。平日里来呢，都是冲着吴太太这个名号，被捧成这儿的座上宾。这个太太那个太太，听上去就是客气了一点。还是叫本名比较亲切，是吧？是啊，平日里被叫妈、叫太太已经习惯了，早就忘了自己还有本名了。但是我觉得，当妈也有当妈的骄傲。我有2个孩子，都很听话。我丈夫对于教育他们呢也很尽责。但我还有2个大孩子在大陆，看不见也摸不着的，就算是生病了，我也不能照顾他们。说到这儿，我心里还是挺愧疚的。我呢是这样的，
我在家里的时候呢，经常会想，我应该出去干点什么。但是其实真的出去了呢，又会经常想，还是在家里守着孩子、守着老公比较好。哎，人总是很矛盾的啊，所以有的时候要自己哄自己高兴。啊，今天到斗公馆我就很开心，我们一起喝茶，一起聊天，一起唱戏，真的很热闹。哎，要不要你进去再唱一段呢？我再待一会儿吧，我觉得坐在这儿跟你聊聊天，比在里边更舒服。说好了啊，过几天来我家做客，我给你烤点心。好啊，改天一定登门拜访啊。嗯，好。娜娜，你太客气了，我还怕招待不周呢。太太今天也没来，沈太太，你可得经常来啊！吴太太难得跟人聊这么投机的。好啊，好啊。来啊！好，那我们走了，再见。好，我们再见，再见啊！对，一起来，再见，再见。再见啊！这是什么风啊？把我们大忙人段厅长给吹来了。哎呦，窦太太还是那么漂亮啊！啊，我来接我们家大令回家的。他没来啊？啊，他今天没来？他今天没有来啊？不是，他跟我说这几天都在你这儿玩啊。哎呦，他跟您说这几天都在我这儿啊？啊，我都好久没见着他了。段厅长啊，这段太太呀，又年轻又漂亮，这思想呢也比较活，您可得看好她呀。啊，告辞了，告辞了。我要太太。嗯。苍苍呀，枝开苗下。夫人今天兴致这么高。今日去斗公馆认识了一位新朋友。哦，我与他一见如故，想到他我就挺开心的。什么样的朋友？回头我请他到家里来做客，也介绍给你认识一下，相信你也会喜欢他的。好，不唱了，回去睡觉。夫人，我想再听夫人唱一段。你又不是没听过。我想听。